浪狂袭，恐怖又凄厉的崩切声。康瑞台风来势汹汹，台东富冈渔港已经掀起10米高巨浪，直接越过堤防。其实呢，我们在现场可以感受得到非常强烈的风势跟雨势呢，这样子的打得过来。整只路牌直接被吹走，倒在消波块旁的沙滩上，可见强风多可怕。大概在今天早上5点到7点的时候，有一个阵风非常大，像现在突然间来阵风，山上的水下来，所以我们这边这样子树叶都下来，都挡住我们的，挡住这种排水沟了。听说中午左右会登陆，会不会担心？当然一定会的啊！你看现在多区都被飞走了。台九线南回公路上满地漂流木及泥沙，都是大浪打上来的痕迹，海浪几乎快要和台九线同行，车子只能低速闪过。同样狂风暴雨的还有这里。只见交通锥一路从金轮大桥的左边滚到右边，前方视线灰蒙蒙一片，就怕危险发生意外。金轮大桥紧急封闭。吊车将一个个护栏摆放，警方在场指挥禁止人车进入。因为台东最大阵风已经达到11级，就连3仙台的镜头军直接挂点，还有网友哀悼说镜头军驾崩了。太麻里不少路牌路灯都倒了，台东市区路树也倒成一片。台风逼近，也让台东首当其冲。民视新闻李玉汉、陈彦林、吴俊德台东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